大家好，我是 Excel 从零到一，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如何快速的汇总与核对两个表头顺序不同的表格。在这里呢，我们需要用到合并计算。合并计算这个功能从03版开始就已经有了，可以说是 Excel 中最古老的数据汇总工具。但是呢，它的使用方法却非常简单，非常适合小白使用。我们先来看一下如何使用它来汇总数据。首先呢，我们将鼠标放在一个空白调研格中，然后呢，我们点击数据，找到合并计算。我们可以在函数中来选择一下是要求和还是需要计数求平均值，都是可以的。在这里呢，我们选择为求和。随后呢，我们在引用位置中来选择一下需要计算的数据区域，点击这个向上三角，然后呢选择1月份的销售数据，点击回车，然后点击添加，以此类推。我们再选择2月份的销售数据，点击回车，点击添加。然后呢，我们需要在标签位置中勾选首行以及最左列，因为在这里呢，这两个表格它是二维表，我们需要通过行列位置来确定准确的数据。如果呢是一维表，我们只需要勾选首行就可以了。我们点击确定，可以看到这样的话呢，就汇总完毕了。这个呢是求和。如果呢需要计数，我们也可以点击一下合并计算，只需要将函数更改为计数，点击确定。这样的话呢就会计数，它呢是可以自动的识别表头的。我们来看一下如何核对数据。我们把2月份的数据删掉，然后呢将1月份的数据复制过来，随便更改一个数据，将这个也删掉。我们来更改一下数据的位置。首先呢，我们需要在调研格中先输入一个-1，然后复制这个-1，选择这些数字，然后点击鼠标右键找到选择性粘贴，我们在运算中选择为乘，点击确定。这样的话呢，就将数据变为了负数。随后呢，我们用合并计算来汇总数据。先点击一个空白调研格，然后点击数据，找到合并计算。我们将函数设置为求和，把这两个区域先删掉，再添加一次。选择表1，点击回车，添加，选择表2，添加，也需要勾选首行和最左列。我们点击确定。只要结果不为0，它呢就是差异数据。我们可以利用替换将这个结果直接替换掉，输一个0，点击选项，勾选调研格匹配，全部替换。可以看到在这里呢，这个就是差异数据。以上呢就是今天分享的方法，怎么样？你学会了吗？我是 Excel 从零到一，关注我，持续分享更多 Excel 技巧。